你玩躲猫猫的时候有没有想过这么一个问题？为什么玩游戏的是人，但游戏的名字却叫躲猫猫呢？如果找到你的不是人，那又会怎么样呢？据说躲猫猫的来历与一个叫老黑帽的怪物有关，这个怪物满身毛发，似人非人。那么躲猫猫真的是在躲怪物吗？今天的故事诡异离奇，建议留下一句百无禁忌，并艾特你最凶猛的朋友一起来观看。这是赵明童年时的一次诡异经历。那时候他在农村老家，因为村里没车也没外人，家长也放心孩子们在外面玩，所以赵明和一群小伙伴每天不玩到天黑是不会回家的。有一次天色已经渐黑了，他们还和几个小伙伴在村中心玩躲猫猫。经蔡丁格决定，由一个叫小亮的孩子当猴来抓大家，而赵明和其他4、5个小朋友便钻进了小巷子去找地方藏身。他们天天在这附近玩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好的藏身之处，赵明也知道，所以那天他特意钻进了一个平时不常去的胡同。一进那个胡同他就后悔了，四周高高的院墙，而且还是个死胡同，根本没地方藏。但很快赵明就发现一座很老旧的房子，这房子许久无人居住，早已破旧不堪，但门依旧锁着，锁头也生了锈。不过院墙外却堆着一堆柴火，他能踩着这些柴火翻进去。他没有犹豫，赶紧爬上柴火垛，站在墙上看向院内。只见院内杂草丛生，破旧不堪，除正屋之外还有一座偏房，都是老旧黄土屋，墙上长满了草。选好藏身之地后，他就冲着村里的方向喊了一嗓子，告诉小亮自己藏好了。然后赵明一翻身就跳进了院子里，他扒着门缝向外听了一阵子，小亮一时半会儿是找不过来。赵明闲着无聊，就在院子里转了几圈，见没什么发现，他便想顺着窗户往里看看。可还没等他走进窗户，就被吓了一跳，玻璃窗上布满了灰尘，往里看去模模糊糊。但是赵明却看到漆黑的屋子里有个人影，正在盯着自己，好像还在对着他笑。猝不及防之下，赵明被吓得大叫。见赵明停下了脚步，里面的人将脸再次贴近窗户，冲着他缓缓挥手，看那姿势像是让赵明进去。赵明一下子就明白了，这里面8成是比他早来的小伙伴，躲到了房子里面。赵明用手点了点他，意思是自己明白了，便想推门也躲进去。可就在这时，背后却传来了一个家伙兴奋的声音，那人正是小亮。他不知什么时候爬上了墙头，把赵明逮个正着。本来赵明强装镇定，想掩护一下屋里的人，可他越想掩护，说话越结巴，结果还是被小亮发现了破绽。他从墙上一跃而下，然后绕过赵明，一下推开了房门。可小亮进屋转了一圈，很快就出来了。他说自己没看到人，小亮以为是赵明故意装结巴骗他，但赵明确确实实看到了人，很可能是屋里有杂物，刻意藏身。但当赵明来到门口，只见屋里空荡荡的，什么也没有，一眼就能看遍整个屋子。这就奇怪了，刚才屋里的孩子竟然凭空消失了，这可把赵明弄糊涂了，左看右看的又找了一遍，的确是没人。小亮已经懒得理他了，顺着墙根的树就爬到了墙上。可小亮不知道的是，赵明此时根本就没心情继续玩游戏了。他又回头看了一眼空荡荡的屋子，他知道自己肯定是遇到不干净的东西了。等赵明反应过来后，他赶紧逃出了那个院子。游戏结束后，赵明越想越害怕，就把刚才遇到的事情讲给了小伙伴。结果还真有几个小伙伴说，家里人告诉过他们不让靠近那间房子，不过到底为什么，谁也不清楚。回家后，赵明也没敢和大人提过这件事。从那以后，他们便再也不敢靠近那个胡同了。就算是和家人从那里走过，也是躲到大人身后，因为他总觉得那个门缝中有一双眼睛在看着他。